我能拿鱼跟您换碗面吗？这个臭豆腐臭吗？你说臭它不臭，你说不臭它有点臭。我能拿鱼跟您换这臭豆腐吗？我们这里不换的。拿鱼跟您换份生煎包可以吗？鱼现在我还没钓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你喜欢吃什么鱼？都可以啊。都可以啊。就是也比较喜欢吃鱼。对啊。我看你们这个包子是现包的。对啊。你要吃的话，我给你加热一下。帮我来一份吧，来个小份就行。我就是那个好厉害的，所以我刚才问你们想吃什么鱼，你有没有喜欢吃的鱼？什么鱼都行。谢谢，我尝一个，看一下，上面都是裹满了的剁椒，尝一下。哦，那里面满满的肉馅儿。你们10点之前都在是吧？晚上10点之前都在。那就等着我的鱼吧。好，谢谢你。我要谢谢你。哇，它这个小包子还挺好吃的。你看这下面用铁锅煎的，这上面还有一些芝麻，嚼在嘴巴里有肉香、芝麻香，还有这种油香。要是饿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哇，有这个东西就吃起来就是口齿生香。能拿鱼给您换这个粉吗？您是拿什么鱼？鱼还在水里，我还没钓。哦，我先在您家吃了东西，然后我明天去钓，钓完之后明天再给您还过来。这样子可以啊。那今天想吃哪种口味呢？你推荐一个。小姐姐是哪里人？我常德人。本地的话，我觉得应该可以吃红烧或是麻辣。好，你好，小朋友，要尝一尝吗？哇塞，牛肉粉吗？对呀，牛肉粉很好吃哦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舀点汤好不好？给你。好，你喜欢吃什么鱼啊？啊，都可以，你钓的我就喜欢。尝一尝哈，这个是即食的米粉，我吃过方便面，没有吃过方便粉。和我们新鲜米粉比较起来，感觉这个口感要更 Q 弹一点。哦，这里面的一些辅料，就是里面会有带粉、牛肉浇头，然后是酸豆角，再加多辣椒。哦，小姐姐觉得味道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味道很浓郁，吃起来感觉很入味儿，我觉得还是挺不错的。那像家里面下次有条件加个鸡蛋更好吃。这个贵吗？卖18块钱一袋。嗯，因为我们是选用了新鲜的牛肉。这个18一袋，然后这个多少钱一盒呢？啊，都是一样的。是的，但今天做活动，3对1。那您就给我拿盒装的吧。别买啊，改天可以给你送，别花钱，欠钱不好挣。我就是现在要拿我明天的鱼来换这个米粉，你这一口可换不了呀。我的鱼也是很值钱的。因为我知道现在赚钱不容易，我也是为你省钱。明天我来还鱼的话，你会在吗？我明天还鱼的话，我明天可能不在。我说你心真大，太相信我们了，你把手机都留在这儿了。是因为你长得好看，我看他长得好看，我就犯花痴。你好，好，我们不打扰了啊。电话联系。好。我能拿鱼在您家换杯奶茶吗？拿鱼钓的鱼，你还会钓鱼啊？让我看看。好的好的，你确定吗？鱼现在还在水里，我还没钓。我喝了奶茶，明天就去钓鱼。钓完鱼之后再给您还过来，可以吗？那就是同意了是吗？对。给我换一个你们家的招牌，有什么推荐吗？白鹿红花卖的挺好的。好呀好呀，听这个名字就感觉很好喝。我听说你们家的奶茶在常德挺有名的。是常德本土奶茶，给您做2杯。啊，他不喝。我不配。他不配。那你们爱吃什么鱼？水里的，水里的就行。你是不是有抖音号呀？有呀。叫什么呀？雅文去钓鱼，这是我的吗？是你的助理。我的助理啊。对，哇，我配了。这个是我的哦。要多一点，多钓点。好，多钓一点，我尝一尝啊。我这里面可以喝到那种颗粒感，应该是燕麦，还有那个橙块儿，就会有那种橙子的香味儿，还蛮好喝的。谢谢你们的奶茶。哎，朋友，要想钓得多，还得打底窝。今天用了一只7.2米的鱼竿，配合5+3的线组，20公分的一个钩具，3克的吃芡量。今天咱们一定要钓得多多的、大大的，还鱼的时候倍儿有面子。来了，哇塞，有点分量啊！看看什么鱼？掀起你的头盖骨，让我看看你的脸。哇塞，目标鱼是吧？这有点沉啊，到底是翘嘴还是草鱼啊？草鱼吧？草鱼。哇塞！哦，听到了吗？
草鱼在咆哮，草鱼在咆哮。过瘾，就喜欢钓大鱼，你越反抗我越兴奋。哇，过瘾呢！如果你现在心情不好，一定要出来钓鱼。听到刚刚那种声音，是不是特别解压？所有的烦恼全部都抛掉，抛掉。漂亮！好重啊！哇，这条10类斤啊！漂亮，像小猪一样在叫，他在骂我。这时候是最危险的时候了。鱼过来，第2条，走起！来了！哇塞，我过瘾！哇，好重！啊！掀起你的头盖骨，让我看看什么鱼。啊，过来过来，先过来。哎呀，一直不露出你的马脚！哇哈，太好了！草鱼进窝了，漂亮漂亮，又是一个大草鱼，快帮我上车吧！哦，看见了没有？它反抗的力度噼里啪啦，但是正中我的下怀，就喜欢这种反抗的，它越反抗我越兴奋。你看看，刚刚它都已经翻肚皮了，对不对？但是草鱼就是这样，它有2、3波的力量，一定要把它力量卸掉，不然一会儿抄网如果没有抄好的话，它可能直接就跑了。OK， 过瘾。又是一条漂亮、宁醒、虚浮的我的大草鱼。哎呀！评论区有没有喜欢钓大鱼的朋友？把你们钓过最大的鱼放到评论区，我看看是你厉害还是我厉害，不然我会膨胀的。来了，哇塞，漂亮的断口，哇，好刺激！这条鱼肯定小不了。哇哈哈哈！哇呼，漂亮，金灿灿的。哎呀，这可有年头了。金黄色的大草鱼，哈！哎呀呀呀，兴奋兴奋！掀起你的头盖骨，让我看看你的脸。哇，鱼子大，咱们待会儿一筐都装不下呀！下次你们还想看我换什么？我感觉我最近要膨胀了。哇，像个小牛一样戳！看见了没有？这就是草鱼的魅力啊！一个箭步，头也不回的歘就往前冲。但是你也不看看姑奶奶是谁，还是把你牵回来了吧？快看快看，把它牵回来了，头也不回，快给我上抄啊！哇啊啊，好重啊！哇，这快20斤了吧！太大了，太大了！知道这个鱼有多大吗？给你们看看鳞片，这鳞片就得有1块钱硬币这么大。现在摘钩了，哈！你打我！它扇了我一嘴巴！好重！我都虚了。这条鱼可真大呀！我敢保证，卖米粉的小姐姐都没见过这么大的鱼。来了，什么鱼？还挺重。哎呀，好家伙，好家伙！这应该是所有喜欢钓鱼的朋友都喜欢的鱼种吧？大翘嘴，翘嘴，翘嘴，大翘嘴，快抄！漂亮。没办法呀，姐姐吃了人家的包子，嘿嘿，奶茶，还有米粉，得拿你混在喽。芝麻开门，芝麻关门。来了，哟，好重啊！感觉又是草鱼哎。翘嘴吧，大翘嘴啊！翘嘴其实钓的季节不多，现在就是黄金季节。哇塞，漂亮！嘿嘿嘿，手板大翘嘴。来了，宝贝儿！过瘾！小点口，
大锹鱼，哎呀，过瘾！哇塞，这条锹嘴等了半个小时，终于等到你，谢谢。哈哈，漂亮！哇塞，时间也不早了，给老板还鱼去喽。老板你好，我是来给那个小姐姐还鱼的，咱俩搬一下就行。这是我钓的鱼，自己钓的啊？对，打着养的活鱼。哦，哎呀，不会的，不然要我一个人帮你拿。来，可以，我是拿这个，昨天拿那个，拿鱼跟那个小姐姐换的米粉，但她听说好像今天去出差了，所以就麻烦您帮她代收一下。对，我钓的，对，怎么样？技术可以哈。你还钓了这么多鱼。好，谢谢啊。那鱼就交给你们了。谢谢你。好，谢谢你们。好，拜拜。你好，我来还鱼了，小姐姐。我说是不是还有羊驼？哦，那个不是，羊驼不是。昨天答应我们换的那个小哥哥好像是下班了，有草鱼和锹鱼。给你们这个鱼都是我钓的，还是活的。呼，两个都是是吧？对，再给你们一条锹鱼吧。那能不能有两个来装啊？这鱼还活着呢，保证新鲜。谢谢。吃了有没有问题啊？当然不会了，如果吃了有问题的话，你就去我的评论区找我就好了，包负责的。你怕鱼吗，小姐姐？我怕不怕？我觉得恶心。啊，那个给条鱼啊？啊？再给我们给一条。啊，好吧，翘嘴吧，这翘嘴比较贵。这鱼都是10多块钱一斤的，这个。真的吗？对呀，我们昨天是拿2杯奶茶换的，这应该不亏吧？不亏。好，小姐姐，我来给你还鱼啦，有没有袋子？有。哇，这么大个！好鱼啊！可以吗？可以。刚才我们准备一起把它弄在齐了，感谢你。拿个袋子装一下，或者有没有桶？我看小姐姐你很开心，是不是？非常感谢你。好嘞。把它弄在齐了，我们再几个上下。哇，好，谢谢你啊！我拿这个草鱼换那个生煎包，不亏哦。不会，还要不要吃？不用了，我们够吃了。好，谢谢，生意兴隆哦，拜拜。